机2号，冰机2号，冰机2号。大家好，这是我们冰机2号水冷站的介绍。首先呢有开关，那就有制冷键，那也是一样有3段的风速。那最远的距离大概是可以吹10米10公尺，上限是可以放水、放冰块，非常的方便。这边有热水孔，方便客户加水。那这是电子液晶面板，操作方便，两步遥控器。这边有左右摆风，前面百叶可调。那也有定时的功能。这台我们售价是36000块，36000块。主要有4片水帘，水帘后面有水帘的护网啊，清理方便。好，然后4人移动。好，因为现在疫情关系呢，我们建议客人可以先上我们的粉丝团虾皮购物，看一下我们的简介。那如果有客户有更详细的介绍呢，欢迎来电洽询顺达公司，都有专人为你服务。谢谢。好，我们冰机2号水冷扇呢，适用环境工厂或是闷热的地方，那社区活动中心、老人食堂也非常适用哦。